从肢体动作到嗓音变化，费玉清模仿的惟妙惟肖。招牌卡称让人笑到喷饭。那我就带来一首比他节奏更鲜明的，什么都不必说了。我现在不是不是枯萎的外壳。有人告诉我，爱情像一把锁，我从来没有尝试，怎么能信得过？自从遇见你，爱情锁住了我。你偏又悄然离去，却没说为什么，为什么？相思，相思好像一只青苹果，没有甜，只有涩。谁讲唱歌？何必好死相，我唱歌哪有这么死相？跟他学的好像啊！哎，不，这个不叫死相，这个叫做多么有自信啊！您唱歌的眼神是所有歌者里很少有的，连本尊都夸有够像。那么唱作俱佳，像叫蓝心湄。哎呦，蓝心湄，蓝心湄最难能可贵，就是从动感中，你记不记得他以前？先讲动感，他的动感大概是什么样子？浓妆摇滚嘛。哎呦 ，Go the disco dance。哎呦，欢笑一曲，让我们心灵飞扬，让我们来跳 rock and roll。那是前面一张唱片，后面来了。一见钟情不隐藏，两颗心穿一双，三生三世也不愿与你拜拜。西装笔挺扭起来，一点也不输伴舞的大妈们。小哥说学逗唱，黄段子也是强项。晚上该睡觉了，这个先生哦，好兴奋啊，钻到被子里去了，老婆。香喷喷的，您知道吧？哎呀，不要了，今天没有不行了，明天我要健康检查，不行，改天，关灯就关掉。有配音哇！哎，结果在黑暗中啊，听到他先生辗转难眠，翻来覆去还有叹气的声音，哎呦，电灯又开了，他先生又爬起来了，老婆，明天总没有看。外表正经八百，将内心的狂野展现在笑话上，极大反差，深受观众喜爱。亚洲巫妖王，非他莫属。